球上面，我需要的是什么能力？我要去感知我自己的身体，我需要一些平衡的控制，身体的掌握。当然，更重要去听我的身体到底怎么用。其实身心动作教育跟一般的传统体育课非常不一样，它就是要向内去探索自己的身体，那个当下的感觉。我的身体在哪里？我突然失去平衡以后，我有什么样的一个反应？它非常的强调是自我向内去探索。当然这当中还有觉察的能力啊，你要理解身体的智慧，还有怎么用你的身体。那我希望大家能够从这个角度去体验。各位小朋友好，老师好。我有个问题要问各位，大家喜不喜欢体育课？喜欢。喜欢什么体育课？来，赶快。棒球。我篮球。大部分都是球类运动、跑步运动，对不对？而今天老师要跟你们上一个非常不一样的体育课，我们叫做身心动作教育。有没有听过这个名词啊？完全没有啊！所以今天老师要介绍给你们，认识一下什么叫身心动作教育。其实身心学的形成，它在最开始的时候，很多人是因为身体受伤了，他自己受伤了，然后呢去找了很多的医生，没有办法去调整他的身体，然后呢就好，我去看看我自己到底怎么去跟自己的身体工作，身心学。它主要就是透过跟自己身体对话，去了解你的身体怎么样，有什么感觉，那怎么样跟他工作，慢慢的改善了自己的身体的一些状况。所以现在就发展了很多不同的方法，叫身心计法。知道身体会说话，有没有听过这个名字？没有？想想看，我们身体会说什么话？痛是不是声音啊？你的身体会不会有疼痛？会，那个就是身体的声音哦。会不会麻麻的？有时候你中午睡觉睡一睡，然后呢醒来的时候什么的啊？麻掉了，麻也是一种声音哦。缺氧换气不足，然后你会头晕，对不对？头晕这也是一种声音。所以其实我们身体呢会说很多的话，只是我们有没有去听到它？没有。你们现在坐在这里舒不舒服？还不知道。来，眼睛闭起来，去听看看你的身体有没有哪里是酸酸的，或是哪里会紧紧的，有没有腰会累累的？不确定。眼睛闭起来听看看，你现在的呼吸的感觉是怎么样？这个课程呢，基本上让大家认识什么是身心学，什么是身心动作教育，同时呢，去体认到身体智慧这件事情。当然最重要的，怎么去用你的身体，觉察到你的身体。我们透过身体构图。了解到说原来我的身体结构是这样子，它的功能是什么？当你知道了胸锁关节在哪里，你会知道，我在拿东西的时候，我在提东西的时候，我是从哪里发生，而不要只有锁在肩关节。当我要放松我的肩膀，我也知道说，我的这个起始点动会从哪里发生来动。那当我认识了骨盆，我的坐姿，我的脚是怎么样接在我的这个髋关节上，你就知道坐的位置，而不要产生这种。这个骨盆后倾或者是压迫你的颈椎的这样动作，这些都在日常生活当中很常看见尤其现在3C的产品越来越多大家的这个姿势呢越来越不注意，怎么去用身体，往往会造成了很多的问题。你的手，整个手背接在身体的哪里？来指出来，赶快，答案在你身上。在哪边？这里。这边。这里。大部分同学都指这边，对不对？对。他的答案答案在这里。在那里。叫胸锁关节，你们没听过刚有同学有看到了可能知道来，你现在手叉腰，手叉腰。那个这右手叉腰，我们大家一起右手叉腰，左手拇指头提起来，拇指头这里有一个叫锁骨，知道吗？我们把这个拇指头放在锁骨的上缘，食指在这个下缘，有没有抓到这根？有没有抓到？有。
一手叉腰，另外一手呢来触摸，这个叫做锁骨。你可以从外侧先摸到这个有凸出来的地方，圆圆的，然后顺着这个锁骨，你会感觉到有一个弧线，然后一直进来，然后你的食指顶住了，拇指会掉进这个凹槽，就握着这个地方，然后轻轻的动一下，你也感觉到，这里好像有一些小小的动作发生，这个就叫做胸锁关节，然后这个是胸骨。我们的胸锁关节接在这里，我刚刚不是这样子动吗？这整个是可以拿起来的耶，我看到。你看这个接的地方，你看我们手这么长啊，你看到手这么长，你看手这么长，手在抖。好大啊！这个后面叫肩胛骨，所以我们手背这么长因为我们整个手背呢是接在胸锁关节。所以整个肩胛骨其实是非常自由的在胸腔肋骨上面游动的，所以我们可以有很大的活动范围，我们来看一下它有哪些方向的动作。我们试看我们可以上提，可以下压，可以外移，可以内收，好，可以外摆。当你双手上举的时候，来往回来内摆。然后呢，把手放在胸锁关节，整个可以绕个大圆。这个时候你的肩膀就打开放下。所以一般来讲，我们如果有驼背的现象，不要去挺胸，而是把肩打开。给我看，1、2，然后呢3、4，然后外摆5、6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最后可以怎么样？绕个大圈圈，我们手放在这里，这个叫胸锁关节，用单手。然后我们绕个圈，放到旁边，放下来，好，坐着。有的时候我们说驼背，老师就跟你说不要驼背，你就挺起来，又好累，又掉下去。所以以后我们不用挺腰了，你要怎么做？我们把肩膀怎么样？打开来，放上去，身体就是挺的了。这样理解吗？所以你手就放在这里，这叫胸锁关节哦。预备，起来提，来往下压。来往前，来往后，好像后面夹一个东西。对，来往外摆，对，放下来，来绕个圈圈，提上来画个大圆，放上去，感觉一下肩膀有没有舒服一点？有没有松松的？那我们可以呢，先用你的手触摸一下，整个从这个近端或远端，慢慢的去触摸这条叫做锁骨。好，先感受它，把这个形状呢很清楚的意象在你的脑海里面。接着你可以轻轻的拍打，透过拍打，感觉那个震动一直传递到你的手指。如果你觉得中间好像传不过去，表示有某一段是紧绷的，那你就可以稍微动一动它，让它松开来的。那这个震动呢，慢慢就会传递到你的手指上去。完了以后呢，我们把手轻轻的放着，我们要侧弯，头顶先往上拉高，然后抛物线的向右，手是完全的放松在那里。但常常有很多现象，会有，然后一弯就向前的了，或者是它虽然是侧弯，但它头没有放掉，这是很常见的问题。所以我们要完全的侧面，而且是从往上拉高，想这边抛物线过来，放过去，好像枕头在这里枕着。好，到这里以后，把肩膀先提一下，然后一推，就产生一个摆动的动作。在这个摆动的动作呢，你的身体还是要保持侧面不要整个掉下去，在前面这样摆，或者是在这里，然后身体没摆，就手在摆，这个是错误的动作所以你身体一定要正，然后呢，由胸锁关节带动，然后再锁骨推动。好，慢慢的最后呢，让它安静下来。不动了以后，手会慢慢的停止，你不要刻意的停止慢慢的垂放，感觉肌肉都不见了，然后再把手松开，然后身体再慢慢的侧身起来，这时候再比较一下两边肩膀的差异，有一边有没有比较斜下方，比较宽，有没有一长一短？然后放松一下，然后左右看一下彼此的
肩膀跟刚刚有没有不一样？有没有变斜了？有一边的弧度好像不太一样了。哦，动看看，转看看。是说这边没有力气？没有力气啊，就比较松啊。这叫松啊。这边是比较紧紧的，对不对？这需要控制。这个要控制，这个好像没有力量。然后转身呢，转体看这边跟这边呢有没有不一样？有没有一边比较松，一边比较紧？有。哪一边比较松了？哎，好像这边比较松，对不对？那这边哇变紧了，对不对？这些松跟紧都是身体的声音哦。好，听到哦。好，我们现在做另外一边哦，不然会哦，有一边长，对不对？这边比较长了。刚刚放松的这边是变长了，因为它松开来了。好，现在你可以看到这两边的肩膀有高低的不同啊。这边呢就比较斜下，而且距离比较宽啊，表示这边的肩膀是比较松了。那这边呢，它就会比较平或比较近啊，因为这边的张力比较高啊。你可以把两手往前一丢，来比较一下两手的长短啊。看看右手它的长度会比较长，因为它比较松啊。当然你也可以用动作来比较一下，你可以举手，右手跟左手的感觉啊。透过动作是觉察自己身体非常好的一个方法。扭转看看啊，那转体有一边就比较紧，有一边会比较松。其实呢，每一次做完练习，左右两侧的这个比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过程。这过程当中就在开发你的觉察能力。你去听哦，原来紧跟松是不一样的啊，松是这种感觉，慢慢去教育你的身体什么是松的经验。你要推东西的时候，这样推吗？没有，你不要忘了这个手一直到你的，我要推东西推，我要推到我的胸部，而不是在这里这样推，这样推这里都没有力，你要把它这样推，胸锁关节在这里，力量一直传到这边来，而不是只在这里这样推。好，所以可以在日常生活当中运用到很多的地方。它为什么会掉下去？没有肌肉把它撑着，所以它呢在这边，它怎么样？倒了，因为什么？没有肌肉，还没有肌肉，第二没有肌肉把它控制着，对不对？然后第二个呢，因为地心引力怎么样？把它吸住，它会往下掉哎。你如果垂直的话，你是用结构来维持，对不对？那你的肌肉都控制的。可是如果你今天一往前的时候，那个什么？地心引力怎么样？会不会拉你？会。所以你的肌肉是不是就要要工作，要工作，要工作，要工作？所以你会有点想憋气的感觉，就要控制。可是我说一回来的时候，你是比较轻松了。当我一说你的脚跟往后，哇，又开始觉得又要控制，刚刚还有我同学这样子要倒下去了，为什么？因为地心引力拉你，所以呢，你的身体就开始要去应变你的改变。当我一回来的时候，它就怎么样？又轻松了。当我一说你的脚跟往后，哇，又开始觉得又要控制，刚刚还有我同学这样子要倒下去了，为什么？因为地心引力拉你，所以呢，你的身体就开始要去应变你的改变。当我一回来的时候，它就怎么样？又轻松了。一惯了，有的同学这样站，因为你压迫了结构，可是你不知不觉一直被影响，因为地心引力拉。哪一天又奇怪，为什么这边会开始痛呢？就是因为你的姿势，你受地心引力的影响，但是你不知不觉一直发生的。所以很多人开始到了一个年龄说我这边为什么有疼痛？老师，我这边为什么痛？能不能帮我治疗？我说你要回去看看你的姿势怎么用，像你刚刚做，一做就这样子，做久了就怎么样？压迫你的结构，因为那个地心引力一直拉着你，你必须要适当的肌肉把它怎么样撑起来，这样了解吗？所以我们现在先开始去听身体，身体有好多的讯息告诉我们。好，我们在做体前弯的时候，大多数的人在做体前弯的，我想，因为我们都想弯腰，所以呢，我们都在弯腰。事实上，我们的脊椎的活动度并没有多大你弯腰其实是有限的。我们真正的体前弯应该是从髋关节，所以真正体前弯应该是这个叫体前弯。所以应该是活动的是髋关节。那我来活体示范一下。平常我们在做体前弯，通常会这样。
然后都弯不下去。事实上，你弯的就是脊椎，这是有限。髋关节其实动的不多，真正要动的是这个髋关节。所以当你这里从这里完全放松，你的脊椎应该是可以很放松的悬在那里。如果你的大腿后侧是松的话，那可以在这个位置上下去吧，下去，用头放松下去，对。啊，你手现在可以摸到哪里啊？有的人碰得到，有碰不到，你不要震动，不要震动。你现在感觉拉到哪里？背啊、好，来，我们现在站起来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蹲下，就蹲着就好，蹲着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在这个位置上哦。然后我们头往下，臀部往上倒过来，试看看，臀部往下。臀部往上，头往下，跟刚刚有没有什么不一样？再一次蹲下来，蹲下来哦，来再做一次，蹲着，头放下来，然后我们臀部往上，头往下，这个时候你的腿呀，还是手啊，还是背呀，感觉有没有什么不一样？很痛，哪里很痛？膝盖后面很痛，对不对？好，来我们坐下来。这两个动作有什么不一样啊？我们刚刚站的是从上面这样，对不对？往下弯。下一个我们是什么？由下往上。我们蹲着是由下往上。这两个最大的差异就是有没有充分的运用我们的髋关节。同学体前弯都是这样，体前弯，你弯的是什么？脊椎耶，对不对？脊椎我们其实可以弯的幅度是有限的，因为它都是很微小的关节。真正的体前弯应该是体前弯这叫体前弯，就是真正用到你的髋关节，这个叫体前弯。这个呢，我们以前都讲弯腰，实际上我们都在弯腰，其实这里弯的幅度是有限的。对，真正体前弯是这个，所以我们刚刚我就让同学做了一个动作，就是我们先蹲，这是先蹲了。当你蹲的时候，你的髋关节是不是充分用了？对不对？那我们从底下上来，你会觉得说，我这里好酸哦。那真正拉到就是我们这个大腿后侧肌群，还是真正的我们所谓伸展操要拉的部位是这里，而不是拉这里。这样理解吗？前弯，弯不下去老师我腿太长了是吗？不对，因为你用错地方了，你都在这里，前弯，真正体前弯应该是什么？这个叫体前弯，也就是你要用的是什么？髋关节，而不是去弯你的腰，你的这个脊椎弯的幅度是什么啊？是有限的，对不对？可是你体前弯，如果你真的放松，它是可以。再用一次，再用一次啊！这个叫体前弯，看到没有？你看我的髋关节都没用到，我如果用到髋关节，所以我的上身是可以怎么样？老师，所以我的上身是可以这样放松在那里的，对不对？我刚刚要同学们这样子先蹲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头往下，臀部往上，我就会变成这个动作。所以我就想我的坐步往上掉。放松，那我拉到的就是我们所谓的大腿后侧肌群，叫做骨盆。刚刚有同学说这是骨盆，对不对？这是骨盆。然后呢，我如果臀部往外推的话，有一个最凸出来的地方，这个叫做大转子。这样推出来就是我在这里这是我的骨盆。我推出来的地方，有一个凸出来的骨头，这个叫大转子。就是这个，我这样推出来，有没有看到这个？这叫大转子。我在大转子这里呢，往斜上方有一个凹进体的地方。我在这里你看推出来，上来斜上方就我们属膝部的地方，这个位置就是髋关节，也就是我的这个大腿骨接在我这里窝很重要的一个位置，叫做髋关节。
这样理解吗？好，你们现在都跟我一样，来跪在地上，就跪着。我们现在手叉腰，手叉腰。你现在这样触摸的地方呢，就是这个地方哦。OK， 好。然后我们现在呢，手放在大腿的地方，推出去有没有一个凸出来圆圆的地方？凸在上面呢，从下面这样滑上来，有没有摸到它？这样滑上来，有没有摸到它？好，这边有，来这边也有，来下去，滑上来，有没有摸到？其实蛮低的哦，在这里。这个就凸出来骨头。好，现在手在这里，你的拇指头朝前，然后有没有摸到好像韧带、属膝部的地方有一条好像筋一样，我们往下做，做的挖进去这里，就是髋关节，就是你接的地方，就这个挖进去的地方。我们的大腿骨就接在这里哦，这样知道吗？好，大多数人在练坐姿体前弯的时候呢，通常会骨盆后倾，然后硬要把身体往前弯。事实上这边都是非常紧绷的，髋关节并没有充分的运用，所以呢，我们会建议来脚弯曲向前，先抱着双脚，头放松，在这个位置上呢，髋关节是最大的活动度的。我们在这里呢，慢慢的坐骨往后，你的胸口尽量贴着，然后这里要小心，头常常很多人就会不绷起来了，提醒他把颈部、肩膀放松，利用身体的重量来伸展我们的大腿后侧肌群，在这个位置上才能够真正的拉到我们需要伸展的肌肉，而不是硬伸展我们的脊椎。好，刚刚我们在做动作的时候，大家有没有发现？你弯下去的时候，然后会很痛，有没有同学说，哎呀，好痛好痛？就这个地方，对不对？这就叫 hamstring， 叫大腿后侧肌群，它是一群肌肉。老师这边展示给你们看，为什么？如果说你这边很紧，通常会改变你的骨盆，你的骨盆会变成这样。所以为什么你一做就变成这样？因为这个里很紧，而把骨盆拉向这里了。所以为什么我们需要训练把这里的肌肉拉长？如果我这边的肌肉可以把它拉长的话，我的骨盆跟腰受到的影响就比较少。我如果这条很紧，一拉我的骨盆就会这样子，那我的腰就会压迫。我看你们现在好多坐姿都这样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需要伸展这一条，把它拉长了，你的腰受到影响就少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条肌肉呢，这一束啦它有3条，那它是从这个坐骨，大家知道坐骨在哪里吗？待会我做的找坐骨，然后它会一直连接到这个小腿骨它跨了2个关节一个是髋关节，一个是膝关节，它跨了过2个关节，会拉到这个地方，它是这样的一个关系。所以你看你屈脚的时候，脚弯曲的时候是比较松的。可是呢，你脚要伸直的时候就哇好紧。我如果这样的话是比较松，对不对？可是我如果伸直的时候，哇就很紧了。很多人就变成这里就怎样，骨盆就变这样子了。所以你要练习，这要提上来，哇，这里就很紧很紧很紧。训练的就是这条肌肉，这样就松了。好，所以你们在家常常可以这样练习。我在这个位置上，我往后溜，慢慢的把它怎么样训练拉长。如果没有办法下去，很痛不舒服，不要勉强，就放着，让它慢慢的松开来。很多人都以为骨盆就是一块骨头，其实不是哦，它有3个很重要的部位。这半片，这个半片的骨盆，这里也半片的骨盆，再加上这个叫肩椎，还有一个尾椎它其实是好几个重要的关节，这里叫做髂肩关节，所以它是怎么样？它是会动的。然后前面它也会动的，有没有看到？这个叫耻骨联合，所以它是会动的。那我们平常坐在椅子上，就是坐在这个叫做坐骨。你找看看坐骨，手这样，脚这样踩着，手放在大腿后侧，这样摸下去，有没有摸到一个圆圆凸出来的地方？有，这个就叫坐骨。你把它往后搬，这边往后搬，这就是让你坐的，就是要坐在这坐骨的地方。好，你现在呢？老师说你试看看，手放在肚脐的地方，然后我们慢慢的往下摸，有没有摸到耻骨？会摸到这个哦，放在这里，
然后你膝盖动一动，有没有感觉到它产生了一个动作？有没有看到这里？有没有感觉到它的动作？有没有感觉到？试看看，手放在这里，慢慢往下摸，然后放着，有没有感觉到它的动作？哎，也就是这个就是我们的耻骨联合。你的对身体的概念要有，既然有关节，表示它都是可以动。既然可以动，就要充分的用它。我们有空间，才不会有很多压迫，很多的疼痛不舒服都是压迫产生的。这样理解吗？啊，所以慢慢你要越来越认识自己身体，这是你的骨盆哦。通常呢，在这个位置上滑手机呢，很容易造成腰酸背痛的情形啊。你看它骨盆后倾，严重后倾，这边是腾空的，然后颈椎呢很自然的就会往前。事实上呢，这是很容易造成腰酸背痛的一个情形啊，尤其是脚又翘的，可能会有腿麻的现象啊。那应该要坐在坐骨上面啊。坐骨在哪里呢？这是骨盆啊，这两个凸出来的地方，这叫坐骨。我们应该是要坐在坐骨上。坐骨上了呢，整个脊椎自然的就成一个弧线，自然的弧线。那如果你是前倾呢，会造成这个现象啊，肋骨会往前挺打开，那回中间啊。如果是后倾呢，哎，你会造成这个背后往后隆起，然后呢，颈椎会往前压迫啊，这个都不是很正确的位置。你只要把骨盆放正，你的脊椎就小朋友，我们刚刚学了很多人体的结构，记不记得我们学了哪些啊？认识听身体的声音。哦，听身体的声音。哦，我们用什么方法听身体的声音啊？我们有没有两个人这样互推啊？对不对？一个推，然后你去听，要回应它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身体怎么用？你站在那边，我老师叫你前倾、后倾，你的身体有没有发现变化？有。对，那还学了什么？学到身体构造。哦，身体的构造，你们学了哪些结构啊？胸，这个叫什么？胸锁关节。对，胸锁关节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有做了什么练习？摆手背，对不对？这可以帮助我们学会放松我们的肩膀。哎，还有呢，我们还学了什么？骨盆，还有呢？髋关节。哎，所以你知道髋关节在哪里的话，你在做体前弯啦，或者是向前弯的动作，你就知道怎么用到它，啊，不要拉伤了你的腰。而且我们可以训练我们的大腿后侧肌群，啊，对我们的身体的灵活度、腰部的保健会比较好。哎，所以你们学了胸锁关节、髋关节，还有骨盆的位置，对不对？哎，喜不喜欢这样的课程呢？喜欢。下一堂课呢，就会进入到一些比较游戏的，去听我们的身体，哎，有什么样的方式去用？那透过游戏的方式去体会不同的动作的质感，期不期待？期待。好，那我们就下课喽。谢谢老师。